小孩生病不吃东西怎么办？尤其他发烧或是他咳嗽，那他食欲就会降低，就会吃的比较少。但是因为我们吃秦妈咪的食物，其实我们都不太担心这件事，因为他只要吃进去的是营养的食物，基本上那些营养都可以成为他的养分。所以你就去评估他大概吃到多少，那你下一餐你就可以减量。其实要注意的是，他生病恢复之后，他的食量通常会往上飙，让他每一餐开始吃更多，因为他得到抗体啊，他就会进阶。那我觉得生病的时候，爸妈真的要可以比较不担心。平常你就要让他有规律的饮食跟作息，这样他在生病的时候其实不会太走中。生病的时候呢，你可能作息可能会乱一点点。他欢啊，他会想要你抱啊。对。但是生病真的就那几天，你还蛮享受啊。哦，对啊，我有一种被需要的感觉。对。难得终于可以让我好好的抱他了。对。但他还是自己睡觉。